香港回归祖国以来，充分发挥自身依托大陆、面向全球的独特优势，其国际金融、航运和贸易中心地位更加巩固，一直是世界上最自由、最开放、最繁荣、最具活力的地区之一。在今年美机构发布的经济自由度指数中，香港排名全球第2。一段时间以来，反中乱港势力频频在香港进行大规模违法犯罪、暴力活动，大肆打砸抢烧，严重破坏香港社会秩序，严重损害香港居民的生命财产安全，严重影响各国企业在港正常运营。香港国安法的颁布实施，将为一国两制行稳致远提供更加强大的制度保障，将有利于维护香港长治久安和长期繁荣稳定，有利于更好地维护香港居民依法享有的自由权利，有利于保障各国投资者在港的合法权益。展望未来，随着中国改革开放不断释放强大的经济活力，随着香港同祖国大陆与世界各国联系合作更趋紧密，香港的明天一定会更好。各国在港企业必将迎来更加光明的发展前景。我们欢迎包括美国企业在内的世界各国企业继续在香港运营发展，祝愿他们取得更大成功，也希望美国工商界同全世界所有支持香港发展繁荣的人士一道努力，使香港这颗东方之珠更加璀璨夺目。